在简报中适当的使用图片可以大大增强内容的吸引力和专业性。以下是如何使用图片来创造专业简报的几个关键步骤。首先，选择高品质与内容相关的图片。其次，将图片与内容相互结合。第三，调整和编辑图片以符合简报风格。此外，请考虑使用图表和图像，以视觉化的呈现数据和统计资讯。这可以帮助观众更好的理解和记忆信息。最后，记得保持一致性和专业性，使用相似的风格、色彩和字体，以确保简报的视觉一致性。综上所述，选择适当的图片，与内容结合，调整编辑，使用图表视觉化资料，保持一致性，这些步骤将帮助您在简报中使用图片，并创造出更专业、有吸引力的简报。我接下来我要请问，简报最重要的重点是它可以透过一个图片来去放在这个地方，让别人有一目了然的一个机制。好，那我现在我就要想请问一下，你觉得安非他命的危害与案例说明里面最重要的你想要告诉别人的是什么？我觉得最重要是它怎么危害我们的神经系统，我觉得这才是最重要的重点。所以这边最适合放的一张图片倒不是那个社会新闻，可是我会认为应该放的是这一段这个机制。好，那请问这张图片你也不知道对不对？抓起来然后直接去 Google 搜寻。来，那就请大家一起说，把这一句复制，常用底下的复制，然后接下来请到 Google 搜寻引擎，然后直接在它的搜寻引擎直接在这个地方就直接贴上，我们就直接按一下 Enter， 可是我只要它的图片，因为我只要清楚的三个字多巴胺。因为接下来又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哪一个最容易让小朋友看得懂的图片啊？这一张好了，毒品，主要就是毒品它会产生脑内多巴胺，多巴胺一多的时候它会让我们快乐，因为情绪受到了控制。可是过多的多巴胺它会造成什么？它会因为这个酬偿系统产生的愉悦感，但是它的伤害呢是什么？就是它会破坏我们的神经元，神经元大量的坏死之后脑萎缩。我们先另存好了，另存到我的图片里面。然后接下来到 PowerPoint 的这边，好，来请点选插入图片。好，然后点选你刚刚储存的这张多巴胺的图片。好，那我接下来呢，我们就要来去看一下。首先，你有没有发现这张图片，因为它是正方形，所以比较合适放置的位置是不是在这个地方？所以接下来你就要调整大小之后，把这些文字缩小，放到左边。好，但是你这时候还要做一件事情，去标示图片的出处。好了，所以这张图片的下面你要去放，首先我们要回到刚刚这个地方，这张图片它是来自科学月刊，
去哪？我其实刚刚想要放的是这一张，因为简单的说就是多巴胺它影响了，不过刚刚那一张也是 OK 的。好，去哪了？这个科学月刊可以吗？所以出处就要麻烦请你们要要麻烦请放在它的下面，插入文字方块，出处。好，那接下来呢，麻烦请你们注意，因为这是一张图片，然后图片里面也有文字，所以为了有所区隔，所以我们会把这张图片去做所谓的一个，至少把边界标出来。那怎么把边界标出来呢？那当然就是点到这张图片，然后针对图片的格式，你可以快速点两下图片，然后接下来我个人比较喜欢用的是这一个边框。好了，那各位应该可以看出来说，我们已经把第五张投影片改成比较专业而且比较好的一个内容。好，接下来当然就是要重复一直不断的练习第六页、第七页、第八页，因为有时候我们会搭配这个地方会搭配的是表格，有时候这边搭配是一部影片，因为真的还是很多人他会把这一段，比如说有影片放影片的方式，可是我还是要特别强调，你放社会新闻它的一个效果跟放机制它的效果是有差别的，而且当你放的效果会让学生更加的理解什么呢？这个吸食多巴胺它到底如何伤害我们的神经系统，所以它才不会去吸食毒品。